起来啊！我要等一下。愉悦，它怎么弄的？不是就往上拉而已吗？它那么高哎、跑到哪好看？什么屁股？哦，大便，你老塞，有那么多吧？恶心死了！不要理你。他在帮我做拖鞋，我要 Nike 的。你不要动！你自己，你刚这样哎、你啊不是你，你就好快我自己弄，你就那个啊，你刚，你这样很痒哎、我的武士鞋。好丑。好丑。指定左手。你没有指定。不要打到我的脚。天色也太难了。不要动，抬头，抬头。哎，蛮漂亮的。哎，一条都掉下来了。哎呦！美人鱼的脚。没有拍到。看。那边眼睛烂掉。我刚好看到两坨。你的手。
你怎么知道我想在那里画笑脸？很酷的一个圈圈，真的很像。哦，以前那什么鸡鸡。你自己看。哎，不要，给我，很恶心，我不要。特写，完美手，不会，天然大自然的奥秘，不好我啦，寄居蟹在哪里？到了，偷有人在，我超爱寄居蟹的。桥哎，没有，没有，要躲起来。它翻车了，掉下去。嘟嘟。掉3个特别的石头，限时开始。特别的石头。给我3名。比4级要考试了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没了。来，摆在这里。宝石猎人比4级，参赛者奇亚同学，你怎么临时找了一个？只能有3个。这很像海龟的壳哎。没关系，我来评鉴，你选3个。龟壳，这2个只是系列作品吗？同学，请说说你的概念。快点，看你多会吧。我去捡别的啦，再一次。没有，就是限时1分钟。不行啊，写不太滑。你给我一个创作理由。没有理由。海平面的切线，大自然的雕刻，乌龟的线条系列，乌龟的头还长大呀。乌龟呢？在那里。再一次，没有了，没有了，没有了。过来，我要给你一个礼物。便便，那好像便便哦。你拿放着，我给你个双手。爱心。月亮，不是，但是来着。笑一个，对着镜头。好一打。你呢？我在飞翔。在飞翔。我到了台东，我刚降落。阿姨下班，阿姨下班。我飞来台东几下。圆圆的石头都很努力在工作。刚刚那个最远，我们天出去那一颗，超远，天出去，超远，孵蛋。嘣！出来了，好远呐，辛苦了。就没我有，不要吵。没有，确定是这样哎。是这样吗？
对，我手碰桌子就比较做不到。是这样吗？你看我就不会的，我手碰桌子就会。不好玩，你要掉了。好吵啊！没有倒，不会倒。哇哇，完蛋！好高。嗯哼嗯哼，下面没有让看2121211，你不要撞桌子，这里的，是这个啊，你就从那个边的，然后这样点，然后拿哪里的？我再拿你的隔壁，这个也不能拿了，你要不要再过去一点啊？哦哟，哦哟。神奇美味臭豆腐，来看，好吃吗？是不是真的超好吃？好看，好吃。是不是？哦，什么反应啊？然后你就直接塞哦哟，我走。